根本没有事就不会点。来，这个很快吗？可以来。那你有麦当劳会员吗？有。不好意思，来麦当劳，你要内用外带？外带。好，外带。那麦当劳会员在哪里欣赏？因为每次消费就是要扫，那你就可以几点数可以换不用钱的东西给我们。好，麦当劳，谢谢你告诉我。对，每次消费每次就先扫，来直接。来，然后撤出一张桌。来。来，这边就直接扫。那晚一点，你应该买完之后没多久，他就会点数给你。来，那你要点，你们这么多人要吃吗？要双人还是要单人？哦，这是双人的，几号？几号 ？F 还是 B 还是 A？ B 一零。好，那 B 一零 ，B 在这边 ，B 一零在这里。来，那您鸡块要什么酱？等一下还可以去看一下你的内容。要糖醋酱吗？你要什么酱跟我讲，我直接帮你点好了，比较快，没问题。糖醋酱就好了。好，糖醋酱 ，OK， 好，来，那饮料呢？就是点不一样的会加价购，但是玉米浓汤跟鲜奶不包含在这个优惠里面。嗨，儿子，你要什么？啊，是我要什么？你还可以下好啊。你不要选就，哎呀，那去冰要怎么写？去冰，等一下，那你要小杯还是大杯？小杯加2块，然后大杯加8块。茶的部分，茶的部分有加饮料，那个对，碳酸饮料就不会加。那这个还要再加购吗？不用，我就帮你打叉。好，来，饮料在这边。你要去冰全还是少冰？全冰。OK， 然后储存冰，对，那就加入购物车。然后还要再第二套吗？汉堡可以调吗？不行。来，汉堡要修。汉堡可以修正的，可以。来，等一下，刚刚的购物没问题。来，我们还是可以。您的汉堡要不要酱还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看看。酱要加很多才好。那松贝酱，这样就好了。好好好 ，OK 吗？可以。储存店的，我最爱的酱的，我都交换了一下。来结账啊！来，不用不用，回购物车来，你还没点完呢、啊。来回收选单，好，再来哦，要哪一个？是，你跟我讲，我直接帮你看。B 一二，好，来 ，B 一二酱的一样糖醋酱 ，OK。那饮料呢？一样是先扫描会员，好，一样小杯，对，好，一样，然后这边就不用了，哎，不用。好，那直接要去冰吗？我要扫描，你要给我。好，你要哪一个特质？特质，为什么有三个参展特质？在上面啊，在上面。哦，山羊因为被遮住了。然后生菜，小酱。它现在变成那个了，那不用。对，然后饮料来去冰餐点设置，对。对，好。一个人点那么久？不会啊，就一样，因为100万你没有办法全部一起跳啊。然后再来嘞，再来一下课了，下课好 ，OK， 下课给爸爸没关系。那您看一下，您点的是这一些，再确认一次哈，还有这一些，都 OK 吗？OK， 好 ，OK， 那哎什么？有然后有信用卡、悠游卡、Line Pay、iPad 都可以。哦，所以只能信用卡，不能Line Pay。Line Pay、iPad 都可以啊。Line Pay 啊。Line Pay 吗？对。好 ，Line Pay 那载具 OK， 来载具这边扫。哎，那你载具要扫对哦，不要扫到Line Pay，因为常很多人会就一扫就扫到Line Pay，都扫不过。要先载一下。哎，对，要下面一点点。对。那就 OK， 来 Line Pay， 再来 Line Pay， 再来。我都请人家翻过来翻过去。哦，因为节目会自己转，所以哦，好，那你就这样吧。那这样就可以了，这样就好了。对，那你就等一下了，谢谢，好，谢谢，来这边，好。